来自湘江水，滔滔不断来，谁知秋夜雨，一点一声催。我年来真，祖父年松，官拜当朝宰相。弟弟4万，这是礼部天官。父母年迈，单生我难征野人，有祖父所赐，将我的终身许配那叶勇为妻。自从成婚以来，已有2色余天，不想那冤家他送不上来，我一人差婢女飘香，屡次的相亲，怎奈他总是不肯上楼而来，不知道他为了何事。唉，官人啊，官人，好叫为妻。到书房去请姑爷上来。小姐，你要小心了。是拜别去了。
名字土内上，非知乎山放好光。生命之短，语言低，马首毛长不先飞。得着毛儿将日苦，背领引我不思机呀。小生郑勇，表示欢赞，弟弟真心关居三边种子，母亲长日高寿王峰。我本闭门永昌公堂，可恨这年送老死。上殿荒奏一本，使我无教日之责，皇上听信赞言，就叫我无帮出西教赞许，并将我莫门操斩，使我改为掌心，到我杭州莫有家中。不料都与叶某卿官算失窃，吾将小生以当作小妾阻止算仓。那叶某卿见我生平出众，将托我做他命令机子，待往京都传备念诵。那老人嫌我才貌伤心，就将生女年兰珍终身许与我为妻呀！唉，我为妇孺非报，岂能与你奸人之女生情啊！我在楼台侍奉小姐到书房吃人啊！我是不了我家小姐之命，得来请姑爷上来。是我要在书房读书，不去。哎呀，姑爷救命啊！呀呀呀呀！小丫头，一不当你，二不骂你，跪下看看救命，恰是为何？姑爷不肯上楼来，面孔小姐要责怪，是我得罪了你姑爷，那时候飘香的要谁家归？
往来见人子女心一甜。既是此上女同胞，使我即刻就到。多谢姑爷。免得飘下去人呀人，我上楼看他真看我今望与他聚散离。姑爷请官人请来见礼，请坐。你不是我早已说了。官人，你我夫妻之间，难道是连个称呼都还没有了吗？我叫你官人，你理该叫我娘子。我若是找你相公，那么你该完成我一生孝敬，是让你将来有了功名，我若是称呼你老爷，你们也该完成我一生夫人。夫妻之间难道是连个称呼都还没有了吗？真正岂有此理！见人子女逃离别，值得我有口难开言。上言道有理非为是，
娘子请来见礼。好一个有礼必为师，来，从见一礼。请坐，请坐。吕此茶飘香，请我上楼，究竟为啥何事？官人，你在书房这人？在书房嘛，读书啊。读书？难道是要连夜用功吗？你可知庶人原谅此过？哟，他倒比起古人来了。啊，官人啊！为妻也有比女儿才，你可知自卖身何日当不回？你可知周瑜千岁兵书宽，就在人间破江南。一日上山风多多，为上风离开大树你不孝，将太公打成女人何况你官人少万年你可知官路上为人想？那官路乃是官人香。你这官路待民想，莫非是走我手不上？我并不是对你最不上，为妻乃是一帮。既是比上道义罢了，请我上楼究竟为啥何事？官人，我见你终日愁眉不展，不知道官人你是为了何事？你可知个人自有个人事？我的心事有在知。别人的心事我不知，你官人的心事我俩知。有人知我方乃是是非碰到老先生。我来人一步眼泪而不止，我从小读过生言诗，我要猜你官人心中事，我要做碰到的老先生啊！既是夸口，那么你人猜猜看。我见你终身是啊是，莫风
水挂绿家乡事。莫不是你我你们私里的，我乃陪你郎兵不知。你年家一朝天下得官朝，我好比苦等高攀你所无事。莫不是你我来征张年少，害得你归人少面子。这里红章大雁门，城里人话谁不知？莫是你我来征容貌翠，我来陪你郎一才子啊。夫妻凄苦永夜冷，何况你娘子美貌三心思。哎呀，官人休得去想啊！这不是嘞，那不是，我来征来催他心中为此我倒是苦有一笔。笔上何来？啊，官他妇女两了心，我到黄殿出爬草，谁知所托半黄金，兰真对我是真情意，我岂能负他一片心？
世道，不是钱塘是内情，百姓上来不，哎呀，这本是下面有文章。哎呀，官人啊，你真人面前莫设假，你在家人跟前莫瞎讲。你千千不把真情实，我问你要又是谁商量书房，他倒把书房门都紧闭了。哎，我啊，还是回房去吧。哎，哟，我刚要回房，他倒在里面谈起来了。哎，不知道谈些什么，待我来听他一听。常言道，要知心腹事，但听口中言。小姐呀，小姐。在路上他不叫我小姐，在书房里到4年起我来了。妹，我们离开要为他几句。相公啊，相公，娘子啊，娘子，官人啊，官人。兰正啊，兰正，叶勇啊，叶勇，你既此三番要盘问我的心事，小生不是。你哪里为
家人本想天冷落，恨真朝中出奸人，奸人上殿慌走奔，占了我新家一门啊门。到如今天涯茫茫四处奔，举目不见一亲人，可怜我生前不管上神堂，被人按起来钻进，蛟龙惊被千岁困，满腹海洋河难怪他生前不肯吐真情，可怜他如家国归少情人。哦，官人啊，你休别离，莫伤心。你亲人还与我念来真，不知道今日是哪姑娘生出来，我来真替你是八元生。我的妻见人好意罢了，地妻见人，我骂你在年数老黄银大道山上，我心太凶。你为长草更衣时，偏偏打出我真勇。小生杀在林永志，盯着你今日老年松。姐姐难争，终身许配我。你要靠本事难上难，小生上有出头日，定将你父子一须斩。天子夜来心惊大慌，要在我年4外，像母女终于母女情，我来真做人好为难。
老弟弟做江人哎，我就只能生病这冤家在。哦弟弟呀，平地女儿不孝顺，只怪你做人心太贱。要明白啊人，像严父杀人还不够，我来人岂能去害夫君？
哎呀，冤家呀，你虽没有夫妻心，我来真陪你是真心。常言道，事不三思要后悔。我还是今晚与他去巴黎平。话名叫开门的是哪个？兰州来了。哦，这我来说话马金人，我来了你娘子，请啊！贵人，请啊！请啊！娘子，请来见礼。贵人，请来见礼。请坐啊！请坐。请问娘子，谁得到此，还是到此一居啊？哦，你问我么？我们是谁得到此，一到就叫你开门的。哦，娘子谁得到此？哦哟，谁得到此嘛？怕他这人啊！哎呦呦呦！我说是谁得到此，打到又背起架子来了。官人，你回到书房做些什么？读书啊？读些什么书？是说无尽之说。可否陪几句给我听听？你要听？好好好，你听着。开上来心儿飞，读故事书就忘记。官人，你忘记了，为请我倒有几句忘记啥呢？你读的书与我两样的，一样的，两样的。不信我背给你听啊！我不要听。官人啊，我这个人啊，倒有个脾气。人家要我背，我倒是不肯背；人家不要我背啊，我是偏偏要背。好好好，那么你再背吧。好好，那你就听。你要背到你自己房里去背。你听着，
姐好不懂道理。娘子啊，娘子，我可没有叫你呀！兰子啊，兰子！哎呀！你兰子的名字已让说了。哎呀！官人啊，别人书上没有我兰正的名字，那你的书上是有我兰正的名字哦。你几次三番要盘问我的心思，唉，小生不识。你哪里知道我的心思？本想天冷落，恨之恩少终未出奸人，奸人上殿黄州本，再留人家一枚。你残害忠良有多少？却在我父子心太凶，你为战草更一时，偏偏逃出我真勇。小生听说凌云子，我明察你简直是老年说。同少爷杨戬，你把兰州送身许配我，你要靠本子做外难，小生只有出头日，我把你不是一起斩。好我把你见着少人，你是去年家父来小子，不再为人民领子，到如
妻。遇到你啥在凌云寺，你是一封休书将我离。今日你落在相国府，我看你差此也难避。真看我走邪路，见事不决心何人？娘子啊，你我到底是夫妇？你杀到华堂去禀告，岂不是亲手杀了你丈夫？娘子啊，夫妻总有夫妻情，还望娘子来偿是。我杀救了父亲与祖母，我难救眼前的亲丈夫。哎呀，两家生死要我定，那阎王好比我拦子来做啊！
下次说话可要小心才是。下次说话小心就是了。娘子，你要到哪里去呀？我们回房去呀！我在这里不是要担负了你的读书吗？娘子休得如此，待小生陪你上路也就是了。此次官人请，娘子请。命严父姑爷请，飘向哪里？飘向哪里？来了！原来是娘儿伯伯，娘儿伯伯姑父是。烦你禀告姑爷小姐，是娘儿求见。娘儿伯伯，请稍等。已请姑爷小姐。飘向何时？娘管家姑父举荐，命他请见。是。娘儿伯伯来。见过姑爷小姐。罢了，娘儿姑父何时？今日乃是父神父亲大寿，他命娘儿请姑爷小姐姑父家宴，外面等儿。娘儿伯伯来。官人，不是娘儿到此，为请我倒是忘记了。娘子忘了什么？今日是我母亲寿诞之节，你我做小辈的，你给姑父拜寿。娘子你去，我就不用去。官人你是哪里话来？做女婿的哪有不去拜寿的道理？此次我与娘子同去。官人，为妻本想与你同去，只我婚儿长离我远，不能前去。娘子不去，那我也不用去。呀，官人，你这样大的人，怎么这样孩子气呢？来，到里面换过衣服，也好同娘儿一同过福。娘子啊！
受待见。官人啊，你离开姑父把手亲，为妻祝福你话几句，你要牢牢记在心。眼前修台北，你十分娃儿三分。爱人啊，你睫毛变色须剪剪，斜山早早在家门。唤你儿上来啊！娘爸爸，小弟唤你。小姐，娘儿，姑爷他不为英雄，在救人前你要小心事。娘儿知道了。娘爸爸，那多谢小姐。这三之日早早送姑爷回家。是。娘子，爷郎，你要早去早回。娘子，我去了。娘子，官人啊，你到大当阳去何言？你心中切莫太大惊。终若有破天大事情，又为妻替你来担。
乃是我父亲寿诞之际孙子一喜，但不知这双喜临门吗？东吕兄嫂，请稍等。家园，先包饼上来。东吕兄，请快。光气四少见结把谁样子？主公好精巧哦！家贫乃天赐，乃天赐。东吕兄，我此宝贝岂非有日也喜？孙氏一喜，但不知此病名叫什么？你花了多少银钱才弄到手的？东吕兄，此病就是羊子白牛病。羊子白牛病，莫不是那个三变种子真仙的心爱之王子？父亲，老爷，这个羊子白牛病可是无价之宝，只要插上一根裤子，它就会开花结果的。啊！只要插上一根裤子，就会开花结果的，千真万确。哎呦，娘！
人，老爷你快叫他抱兵去珍藏起来。来，当心啊！当心，当心，当心！啊，燕弟，你我今日可要痛痛快快地畅饮几杯呀！今天乃是嫂子的寿忌嘛，自然是要畅饮几杯的了。拜宴，东刘兄，请。显得冷清清，留待半影花墙内，静悄悄不问人与生。一如高楼人面相公，不由真用安人据闻沈相公
乃是严嵩老人悲本之词。臣子夫人，我不免境内窥探一番，是找得一息凭证，日后也好与我弟弟报仇雪恨。严嵩早有谋反心，机密定在刘忠臣。臣子夫人起心去，找得凭证，也好与弟弟报仇。把先听。机密送弟，算是立斩。我常被人遇见，人家知道我是严父的新姑爷，哪里会知道我是真？了也无妨哦。我本是严父新贵人，若无三有计谋事，哪知我女婿有报仇心？我放他胆子上楼去。这是受难的李大望金千两，彩断八片，今天光武大人莫忘笑纳。哦哟，好儿的李大，足见那严嵩老日的团乱。曾经才是上海关总兵受乱是马武清复职的将功之才，我想那受乱实际上的理应斩首。如今这老人受了他的贿赂，竟报仇起他来了。严嵩啊，老实，像你这样龙运枉法，好不令人痛恨。我不免将这李当收藏起来，日后也好作为一个凭证。神王神空，鸡手等手神，大约是下眼睛走。我想那下台时也是被那老人所害。神王神空，鸡手等手神，三边种子真仙。
兄弟，男女生等杀于算色，力争不杀。无声大胆，尽管上楼。林子，快去看嘞！小心！哎呀，快去！是。原来是严姑爷，严姑爷，罢了。严姑爷，你怎么闯到这里来了？这是我岳父的所楼，难道就来不得了吗？哎呀，严姑爷呀！这里名叫表本楼，中间一道伏天门，却是主统严父与统少家，顺着表本楼与你战之才。嘿！哎呀，这个不要这个那个，快随我下来去吧。啊，众位大圣，请啊！严姑爷，原来是我家老爷与众位大臣在百姓天饮宴一事，快来又要吃到点名，你今天是委屈不成了。今天委屈不成了，这，哎呀，这，你到我家小姐收来去吧。到小姐收来，哎呀，这死不得，死不得，哎呀，死不得。
就在上交之日，命他们不可高声喊叫，免得惊吓了姑爷。丞相知道了。飘香，寒夜之间路途难走，你们家人要督打等距户部，免得教父跌败，惊吓了娇美的姑爷。我就去吩咐他们。飘香回来。夜风声亮，把衣物褪去，免得动坏了姑爷。免得动坏了官人。丞相知道了。哎呀，快去！忙算不知不出人，只为你几次盼你归，我是早上盼望到黄昏，到底是别人加了你千上挂布，千万挂布是人心。
举动不见，算言出来是姑爷在张灯之前早已回来了。小香，你怎么讲？是姑爷在张灯之前早已回来了。不好呀！事情有啥的为家传，分明是你推我也推。为什么府都有惊慌失？为什么爹娘不见都避开？老爷夫人，小姐回来了。小姐回来了。哎呀，也许我不曾委屈。哎呦，这又是一场烦恼来了啊！是哦，哦，小姐倒是你要小姐。
为转娘家，恰是为了何事？女儿也来问儿的娘。哦，这是我儿的消息。是啊。那儿你？那儿啊？哦，随我家官人辜负百岁，至今未悔。女儿我放心不下，我是特地来接他回去的。哦，原来是为你丧父之事啊！为你丧父之事嘛，我还是问你母亲去。母亲，我家官哪里？女儿也好接他回去。哎呀，儿啊，你丈夫之事嘛，我还是问你弟弟去。母亲，你要是问弟弟，弟弟要是问你，你们两个抬来抬去的是什么缘故？哎呀，儿啊，也许他辜负百岁，才只饮酒肥满3杯就醉醉兮兮。那是我们年儿传他到书房去。原来他的官人坐在书房前带女儿前去见他。弟弟，儿啊，方才你发教累积之时，为何是你衙官到书房前去请过？谁是也许他不在书房？为何有你家人私自寻找，且竟不知下落？想必他已经为夫去了。是啊，想必也许他已经为夫去了。弟弟，要是我家官人他早已回去，女儿我还问弟弟要什么丈夫？你丈夫他在我府中，我又何必不问你呀？是哦，女儿，小姐，我来问你，府中宾客往来有什么为凭？有号簿为凭，号簿怎样为凭？进府挂号，出府销号。取号簿过来。这快去！是。弟弟，请过来。儿啊，我是弟弟，府中宾客往来，这号簿上面可曾写得明白？这号簿嘛，自然是写得明白，可做得出了府门的凭证，倒也做得出了府门的凭证。此事，弟弟你来看。这金府栏内也用过也四故事，写得明白。这也许他原是来了嘛。那么这出府栏内为什么没有应用过也四故事啊？这个哪个？哦，想必是那掌管之人也是说过把他遗漏了。是呀，想必是掌管之人将他遗漏。母亲你啊，不要你管你就手下。姑爷出府，怎么到事情完不消？弟弟，你不要与我争强作势。我虽能言说得明白，弟弟他故意加上马奴才，等到他小李上到心多的，今日已经故在前。家族之爱一把女婿。
好歹要还我丈夫，要还我爷啦！哎呀，孩儿啊，为我方才一对儿说过，你的丈夫嘛是我的女婿，他又不是外人，他在我府中，我永必不还你呀！既然知道他是你的女婿，不是外人，那么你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怎么样？你要为了他？我为什么要黑他？是呀，那有上身黑女婿的道理。啥不为他？弟弟，你为什么叫不出人来？他生意醉了，你叫我叫什么？到哪里去了？这个哪个？难道为父的我把你的丈夫疼去了不成？对呀，你真是疼欠了我的丈夫。知不到不得不认知，他不是你官司里人的，你今非不还要恨，不必他伤你。你让我还不生一个，你要怎么样呢？我要一把你终身依靠丈夫，自己也老不及，怎不叫女儿杀鸡？夜郎，夜有什么喜欢啊？你不喜欢，我却喜欢他嘛。他不过是叶家另类的亚种。既然知道他是燕家另类的亚种，那么你为什么要将女儿的终身许配于这是你祖父的旨意，为我配。你怎么样？我怎不把他放在我的眼里？他与郎有
一根裤子就会开花结果。是啊，对呀。那么你们怎么不想将女儿的手上结果？你们害死了我的丈夫，难道我就不能宽赦报应吗？你哭了，是谁？哦，哎呦，丈夫来了，嫂嫂你哪里知道？我家官人辜负百岁，被我弟弟害死了。不为的，不为的，哪有丈人害死女婿的道理嘛？总有此事，董六兄啊，来，你真的把叶勇闷死啊！哎呦，哪有此事啊？只有叶勇辜负百岁，谁是饮酒一门三杯酒，贼盗窃窃，也是不解。我知道他为夫去了，不想拦着他又来索讨。你快！哦，明白了。哎，董六兄嫂啊，不必生气，先亲为王，我来抢兰正神女儿委屈就是。哎呦，少说不，要还我丈夫，你要还我爷郎。陈女儿啊，不要哭。来这陈女儿。哪里为一十八路米？陈女儿，你暂且回家去，对家里常常做好女婿呀。他们皆有莫面笑嘻嘻，他分明不是个好东西，放在他女弟弟交头接耳，我们不是在商量把叶郎的死手害叶郎他定知晓，放过他我就中了计。好了你不要假死假内讲无权，你不爱我丈夫听你丈夫有没有教训我？怎么叫我教出来呀？你叫我弟弟为王，我不找你，你叫我去找谁呀？弄到我头上来了。可是你明着领见大国与不打呀，今天还到我头上，我与你到中台前去送别呀。到了相府面前，还有我说话的地方啊！少管闲事，万事捋。
哪里去？我今日到大街小替兰生生女儿做丈夫啊。今天啊，你来的就去不得。好，那么你就喊我3天，我找到严勇啊，马上替你送回府去。3天能找到，3天能找到，一天也能找到。今天啊，你是非完不可。聂兰珍呐，想你是个名门之女，千金之际，为你丈夫只是为的将来当铺等财，管谁养子把牛兵不算，我还想弄到我个头上啊，这不是不讲理呀！少问我，我不讲道理。不！你这个贱人！众衙官有，与我当到少妇。是。事情算还在所内，等兰生小姐来，你带她讲明不就完了吗？此次你我迎上前去。爷妹，你半路相迎，莫非有拦阻之意？姐姐羞耻此言，姐夫他也在下去。爷妹，叶郎在哪里？此中行语，且到小妹房中再叙。领子带路户，是姐姐请。领子到树里与亲燕姑爷是耶，怎么会跑到他的树楼来了？姐姐请与亲燕姑爷。娘子，娘
了我儿老双亲。我为你那年父，我牡丹灯彩，我为你还晒了大牛保平，我为你记得要拼命，你到稳稳，事事我不声不响，独在这小楼亭。你啥不把情约深，学会我来争我的心。别了娘子后，我哪有心情去饮酒？因此我现在为饮三太在，便到书房读字留，一心只想回家转，找不到花园后门口。无意中走进一高楼，门内无我带他到树来把门来，一声送他送去，叫他听见大声，娘子啊，多亏他知道啥不人小生也明秀，连来娘子为我生言气，连来娘子为我担压愁，还望娘子啥事我。妈哟！
来我前言阿妹，我在前年领子好举呀妹，我虽才郎君红背刀。今天你的差错被我抓到了。聂兰珍，你到我女儿房中来做什么？咦，是家姐妹房中，我难道就来不得吗？你皇上是给来，今天你却不给来。皇上给来，今天约法地给来了。那你皇上来做什么？皇上嘛，来随随姐妹之情啊。那么今天嘛，你说，找丈夫回家啊？找丈夫找到我女儿房中来了。我女儿房中哪有你的丈夫啊？请，请啊，请啊。见过弟弟。我女儿房中哪里来你的丈夫啊？少师傅，姐姐，你一定是你这个小贱人做出来的事情。我们怪小姐，不怪小姐，怪你这个小贱人个！此事不能怪林子，要怪么就要怪你少说我。怪我？少说你做事真刁干，你家长马也没当牙官，两郎分明是你官，今日里要想的拉你难上难。我几个管过你家？叶郎是不是少师傅叫你来的？对，是少师傅叫我来的少师傅分明实句在眼前，全部在这你身板。兰真一看我的胸，我虽有理这样分言难，不是穿身下楼去。离该有你是来陪玩，我问你喜欢滚玩玩是四百万，哎呀两百发有啊你该啊，那个叫做滚玩玩，那个叫做四百万。乖拜拜并不难，我与你到祖父跟前去走一番。今日只是你认错，当铺灯彩你陪玩，当铺灯彩我陪呀玩，人子说来是用完。屋里平平脆脆都麻光，那银子完全都啊两万。相府面前去拐卖，弄得不好他路拐跑外来塞，拐盘盘
是否好办？我还是听侬个四拜拜。哎呀，四拜拜太简单，你写一张不便谁做啊？乖，写不便？哎，我为什么要写不便呀？不写。走。哪里去？怎么哪里去？我写。告诉你还是快写。老爷，你快写吧。去。少问我我气呀啥？气得我是两岸爬。我不怕年富势力大，也不怕么嘉靖皇帝是国法，我天不怕，是地不怕，只怕是夜来真。什么？哎呀，我个姑娘啊！这真是传与传报，哦与哦吧。你这怎么样？你我看是下一些。这叫我怎么写嘛？好，我说一句你就写一句吧。哦，你说。列伯变成少文武，不该把言用藏在女儿的书里。我记过你的，写。此册少文武之意，与少完整无关。得列伯必为之。妈，哎，你们不能这样就走啊！为什么呀？哎，你想，为你丈夫之日，你从年夫当到少妇，两夫生的哪个国小？事情又在我女儿房中睡出，你要是当二王子将他带了出去，你叫我这张老脸往哪里放啊？以你之见呢？以我之见嘛，我明能当大轿也得，你坐在轿中，他躲在轿里，带着夫妻嘛，也好满顾众人，也好保全我这张老脸。啊！看在你大妹这个的面上，我就依了你。哦，那明人当轿去啊！送嫂送我。好，去。爷妹，为此这部这样文本，恐怕要连累于你，放弃死罪。姐姐何必如此？姐姐乔治礼道，先到小妹房中一叙。姐姐请。